因为其实刚有发那个那个粉专，差点说刚发家乐福，就刚发粉专，然后有跟大家讲说我时间稍微有点变更，本来是最后一组，然后我们现在提早到第一组这样子，但非常非常开心在现场可以看到各位，我们给自己一个掌声好不好？好，那因为今天来到新客家文化园区，所以我昨天也学了一下，应该我要说台开好，我昨天有点忘记，我太紧张了。我昨天还特别有练习一下，就是要怎么讲。反正我要讲，大家好，我是柯雷啦。好，那这趴就当做没这回事啦。好，那紧接下来呢，很快呢就带来先柯雷的第一首歌。那第一首歌当然要来自自己的原创曲。那我想看一下，说这边的朋友是摇滚区吗？有一点恐怖，非常非常的近哦，马赛区对。但是因为我的歌路比较不是这种嘛，所以大家待会就是稍微可以安心一点，没关系啊。不过还是把声音接给我哈，因为今天难得在这么开放的场合。对，那首先带来可雷今天的第一首歌，就当然是来自于可雷的原创曲。那这首歌《Shiny Spoke Daydream》，有一些朋友应该知道，会有一些打拍子跟 AAA 的部分，就你一定知道。到时候把声音接给我哈，把声音接给我，再麻烦你们了。谢谢你们，好，那就这样子，那就带来今天可雷的第一首歌，来自可雷的原创曲《Shining Spoke Daydream》，谢谢。Everything is so beautiful, and I just want to let you know that you don't ever to go. Just stay with me. I can always be with you.天气好，那紧接下来呢？要带来可雷今天的第二首歌。那因为可雷虽然是 ACG 动漫歌手，那当然也有自己的原创曲，所以今天呢，不好意思，虽然这种热闹的场合，但是还是让我自己打歌一下。那看到这个的话，大家应该不陌生哈、哦。这个是彼岸花，红色的彼岸花，所以是可雷的最近的主打歌。那这首歌是比较古风一点的歌曲。现场有没有想要接花的朋友？我们来募集一下啊，这位吗？大家有，我们给新朋友好不好？有没有想要啊？这妹妹吗？
可妹妹你会接吗？我等一下会把花接给你，那你等一下最后的时候你再把花还给我，好不好？可以，你可以，你可以的。那、啊、你旁边这个哥哥辅助他一下，如果他不知道的话，你跟他说一下，可以吼。好，那今天呢就接下来呢进行大家可雷的第二首歌，它是来自于可雷的最新的主题曲原创曲。那这首歌它的名字叫做《彼岸奈何曼珠沙华》，那简单来讲就是红色的彼岸花的意思。那应该蛮多朋友没有听过的，那就推荐给大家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好，那我们就准备位置 ，OK， 谢谢。
谢谢。那今天哈就很开心，然后可以跟大家一起分享我的这首新歌。那我的新歌呢，基本上目前呢都已经在我自己的 YT 上面可以找到这首歌，所以如果觉得这首歌还蛮有趣的话，或是说想要再多几次听听看这首歌的话，也欢迎大家可以上我的 YT 去搜寻。对，好，那紧接下来的这首歌呢，让我喝一口水，我们就可以紧接开始，稍等一下。那今天呢，天气稍微比较闷热一点，大家记得要补充一下水分齁。不过我的趴的部分应该大家是还好啦，接下来的话陆陆续续会有一些更嗨的歌，所以大家好好记得，对，要做好那个保水的那个准备，不要中暑了。好，紧接下来呢要带可雷今天的最后一首歌呢，那再让他工商一下齁。对，紧接下来呢，待会结束之后呢，可雷会在后面这边会有自己的午饭时间。那如果觉得说，今天可雷表现还不错的话，可以来给可雷支持跟鼓励一下。对，然后可雷的粉专是 K R E I and O O O， 那一定会很难找。可是我们可以在后面这边可以拿一下我们的名片，上面都有我的 YT 跟我的粉专。好，那最后的话呢，活动的时间呢，下个礼拜天会在那个高雄的那个小港社教馆。对，小港社教馆，越讲越离谱。好，小港社教馆这边会有一个活动，那到时候如果有空在高雄的朋友、南部的朋友都可以去参加。那活动基本上陆陆续续已经公开了，在台北的活动也有，所以大家就是可以再注意一下我的粉专。好，那紧接下来最后一首歌，谢谢，应该大家比较不陌生，他加嘎嘞，然后最后的那个他加嘎嘞那边就麻烦你们了，还有最后一首歌了，所以我们到时候一起跳起来拜托大家了，可以吼，一起跳，这样大家可不可以这样，我们这样一下让我看看好不好？还有这样子是不是？好了，没关系啦，那如果不这样的朋友没关系，我们到时候可以把双手借给我们。好，那接下来就带来今天可雷的最后一首歌，这首歌他加嘎嘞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谢谢。Thank you.
到这边结束了。那最后呢，大家再跟大家讲一下，后面这边我们会有午饭，如果新进的朋友，欢迎来跟 Colin 支持一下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